这是一片保存完好的原始森林。走在我前面的是两位经验丰富的猎人，不过我们不是去打猎，而是去寻找一种比大熊猫还要珍贵的野生动物。这个镜头拍得很糟糕，不但没有把画面拍稳，甚至连拍摄主体都没有找到。把画面放慢点，我发现我还是勉强拍到了。它没有尾巴，肯定不是猴子。这是猿和猴的最大区别。我拍到的应该就是黑长臂猿。本来以为三年前那次失败的拍摄，领导再也不让我去拍野生动物了。我也告诫自己别再丢人了，但领导说我仍然是最适合的人选。扛着摄像机徒步数小时，沿路还要拍摄，其他同事没人有这个体力。确实，我曾翻越喜马拉雅山，在原始森林徒步八天，拍摄中国最后一个不通公路的县墨脱。我还曾骑自行车从杭州到新疆，穿越整个中国。想到这些，我那莫名其妙的自豪感又上来了。拍摄原始森林，除了我还能有谁呢？不过这种自豪感没持续多久，就有人给我打击了。哎，你看看，他在里头吗？在。在整个地球上只分布在这一个小的区域。就是这个秀气的家伙，比我小几岁，在原始森林生活了三年，还是个博士。三天前他还是满脸胡子，浑身恶臭。为了拍摄时有个良好的形象，特意走了5个小时的山路，到县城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还洗了个澡。如果没有被人发现的话，那大家现在就不知道这个动物还生活在世界上。我们的政府或者是科学家或者是保护组织就不会采取任何的保护措施来想保护它。这个本地方的村民继续在这里面砍树，继续在这里面烧炭，迟早有一天他们就慢慢的消失掉了。范鹏飞他们每天的工作就是天没亮起床，到观察点观察记录，再观察再记录，再观察再记录，再观察再记录。这样的过程要持续好几年才算完成一个课题。刚到的第一天，我们就看到了黑长臂猿。它离我们很远，我们价值几十万的镜头也只能拍到这个程度。相比在云南只拍到一个黑影，这次在广西已经是很有进步了。就在那里了，那里还有个那个马蜂树，马蜂树那里，就在那里鸡冬鸣叫着，在那里摇树了，就一直在那里了，不见了，没了，就是看到树摇了，嗯。可以，不用急，这个肯定能拍到的。没有了，不见了。对呀。观测营地在山谷中的一个天然岩洞里。从山头以长臂猿的角度看过去，
那只是一个小点，丝毫不干扰他们的生活。从山洞看长臂猿，即使倍率很高的镜头，要想拍好也不容易。有了专家，我们不用满山遍野的跑了。第二天早上，范鹏飞带我们到山顶，轻易地拍到了黑长臂猿。每天早上，黑长臂猿都会这么叫。在十几平方公里的山谷，一共有四群十多只黑长臂猿。这是它们最后的栖息地。栖息地有限，为了争夺地盘，它们每年都会发生争斗。今天，三个群体互相给对方发出了警告。距离太远，我们只能拍摄到离我们最近的一群。另外那群在那，这群现在本来是在这，现在跑那群，另外那群那个已经跑到这来了。这个是前在那，一年才发生几次的冲突。基本上你看这树跳的有多厉害，你看这歪脖子树右边就是不好看的个体，但是那个可能又跑掉，等会他们又追到一个地方，就可能就会比较。我开始构思最戏剧性的结果，如果他们发生争斗还有伤亡，而受伤的黑长臂猿被人类救起，引发媒体的争相报道，最后呼吁全社会对这个物种进行关注。数年后，他们得到了像大熊猫一样的待遇，他们的栖息地不断扩大，数量从几十只发展到1000多只，50年后数量达到数十万只，地球一片和谐。如果黑长臂猿知道我这么想，估计他们也会哈哈大笑。最开始是第三群在那个地方叫，在那个地方叫，第一群在这里，在这沟里面，然后他迅速的爬到这个山顶上，然后在这叫，在这叫，第四群听到以后呢，第四群就做出了回应，就在这叫，表示就是说我已经现在在这里了，然后这一群就要防守他的这个地盘，就朝那边移动，但是可能在这个移动的过程中，那一群就已经跑回到他自己的活动范围里面去了，所以这一群就平静下来了，没有发生冲突。老天爷开始为我那无知的幻想哭泣。在这个湿润的山谷，天气说变就变，几乎完全不受周边大气候的影响，天气预报对这里也起不到任何作用。大雨并没有阻挡黑长臂猿的活动，反而让他们更加活跃了。这个家庭就是刚才捍卫自己领土的家庭，
由一个丈夫、两个妻子、一个孩子组成。其中的一个妻子已经怀孕，兴奋的丈夫正在努力使自己的第二个妻子也怀孕。丈夫并没有一鼓作气完成交配，而是断断续续。他是想变换姿势，还是想延长时间呢？虽然他和人类最为接近，但人类对他们的研究还只是一个开端。如果这次交配成功，七个月后，这个家庭将再次增加成员，他们的地盘也必须重新扩大。相隔两棵树的距离，这个家庭的另一位怀孕妈妈正带着自己的孩子摘酸枣吃。黑长臂猿雄性为黑色，雌性为黄色，未成年的也是黑色。小长臂猿成年后，雌性逐渐变为黄色，雄性则一直保持黑色。这位妈妈怀有身孕，因此动作比其他家庭成员要迟缓一些。她的任务就是不停地吃，为肚子里的孩子储存能量。雨停了，这个家庭似乎已经累了，他们开始休息。离长臂猿500米的距离是我们人类。考察小组的活动，黑长臂猿已经习以为常。太阳出来，在离观测营地不到5米的范围内，森林的小成员开始活动。在这5平方米不到的地方，居然聚集了好几种蚂蚱。蜗牛也开始转移到阴凉的地方，蜥蜴开始出来活动。一只蚂蚱不小心进入了蜘蛛的陷阱，因为我们的尽头离蜘蛛只有不到1米的距离，蜘蛛还是保持了一定的警惕。黄蜂感受到了天上掉馅饼的滋味，这是考察队吃剩的一块小肉皮。为了拍摄黄蜂，我们在蜘蛛面前晃悠了10多分钟。当我们回过头来看它的时候，它已经开始捆绑它的猎物。蚂蚱为什么一开始不反抗呢？继续有蚂蚱不断出来活动。几乎同时，一只黄色的蝴蝶和另一只蚂蚱闯入了蜘蛛的餐桌。蝴蝶本能挣扎，
不到五分钟，蝴蝶停止了挣扎。这只与蝴蝶一同入网的蚂蚱还是保持不动，因为我们移动了摄像机，可能惊动了蜘蛛，它离开蜘蛛网，躲到了石壁上。这个区域属于喀斯特地貌，山体由石头构成，少有土壤。一场大雨后，雨水迅速流入石头夹缝，进入地下河，流出山谷。考察队员唯一的水源就是这个小石坑。范鹏飞趁雨后赶紧储存生活用水，如果持续几天不下雨，这个小坑就会干枯。在缺水的季节，他们必须徒步五小时下山取水。中午，黑长臂猿的活动开始频繁了。黑色体毛的是丈夫，他在雨中与另外一位妻子交配后，现在转来陪伴这位怀孕的妻子。这位丈夫很巧妙地游走在两位妻子之间，从来不会冷落其中的一位。两个妻子也很团结，从来不会打架。相比之下，怀孕的准妈妈动作明显要比同伴迟缓一些。如果不出什么意外，这位妈妈将在年底生产。冬天相对食物匮乏，她必须在食物充足的夏天和秋天储存足够的能量，生产和喂养孩子。树叶后面，丈夫又开始和另外一位妻子缠绵，这已经是今天的第二次。和上午第一次交配一样，他不是一鼓作气，而是断断续续。不远处，体积较小的黑色个体是这个家庭的孩子，他知道怎么娱乐，身边的树枝就是他的玩具。在我们的身边，当我们停止了摄像机的大动作，蜘蛛重新返回猎物。蜘蛛好像并不喜欢这只蝴蝶，它不停地掸掉捆绑蝴蝶时沾上的粉末。刚刚入网的蚂蚱还是保持一动不动，离它五厘米的距离，它的同类正在努力挣扎。蜗牛躲在了叶子后面，避免太阳蒸发它身上的水分。
当我们拍摄完刚才的几个镜头转过身来的时候，落在网上的蚂蚱已经成功逃脱。不过他的运气并不好，他逃脱了悬在半空的陷阱，却再次落入低处的另一个蜘蛛网。这次他掉进了更可怕的陷阱，这个蜘蛛网不是平面的，而是立体的。这种蜘蛛根本不用捆绑蚂蚱，而是直接攻击。中午的时候，考察队员生火做饭，一只藏在树叶下的蜗牛因此遭殃，被人不小心踩了一脚。在这里，人类只是一个过客，人类给这里的原生态居民带来了新的生活体验。茂密的树枝后面，这对恩爱的夫妻还在不断缠绵。怀孕的妻子似乎在回避尴尬的场面，在这种情况下，她是不会去打扰丈夫的。这个家庭并不知道，他们是中国仅存的十多只东部黑冠长臂猿其中的四只。他们也不知道，原本计划从这片山区穿过的一条公路，因为他们的存在而取消，他们也因此避免了一场毁灭性的灾难。我的运气也不错，今天他们所有的活动都在我们的可拍摄范围，而所有的这些都必须借助高倍率望远镜头。肉眼看过去，山谷没有任何动静。悬在半空中的蜘蛛也开始享用自己的午餐。蝴蝶的身体被蜘蛛吃完后，翅膀被扔掉了。一直在挣扎的蚂蚱头被蜘蛛切掉了，成了蚂蚁的美餐。又一只蚂蚱靠近了蜘蛛网，不过这一次它的命运将会被改变。在观测营地这个小范围内，因为人类的存在，蜘蛛几乎没有天敌到来，比如鸟类。因为人类的无意干扰，这只蚂蚱得以成功逃脱。所有的这一切都安静地发生在离人类不到五米的距离。夜色慢慢降临，黑长臂猿也逐渐从我们的镜头里消失了。我们能通过高倍镜头寻找到的最后一只黑长臂猿
是这只怀孕的准妈妈，她将以这个姿势在树上度过整个夜晚。历史上，黑长臂猿曾经广泛分布于云南、广西、海南、湖南、湖北、陕西等中国大部分地区。随着森林面积的减少，它们的数量也减少到现在的全球仅存800只不到。我们拍摄的这个种群分布在广西西南部的邦亮保护区，这里的黑长臂猿曾经被认为已经绝迹，直到2006年被人们重新发现。它们在人类的记载中整整消失了50年。今天我用最先进的设备将它们再次记载。这些影像除了用于电视播出，还将为科学研究提供参考。我完成了领导布置的任务，也总算为自己找回了一些自信。一天，两天，三天，四天，五天，六天，七天，八天，后面的六天我再没有拍到比前两天更精彩的镜头。黑长臂猿在我们的镜头里除了跳来跳去就是吃果子，或是不间断的交配。我数着树过日子，森林里的生活慢慢的变得越来越枯燥，开始怀念城市的喧闹，怀念电视，怀念手机，怀念汽车。而疯狂的范博士居然在这样的环境下生活了三年。离开森林之前，我准备品尝一下黑长臂猿的果子。回到北京，因为吃了黑长臂猿的果子，我连续拉肚子三天。我又开始幻想，如果把森林里的空气搬到北京，把森林里的声音搬到北京，那该多好啊。但是现在再让我去那个穷山僻壤的地方，说什么我也不去。我不能接受没法洗澡，不能住在满是蚊虫的山洞，不能天天拉肚子。不过一年以后，两年，三年，我还是不是这样想呢？谁知道呢？